欢迎光临延平饭店。加班加了2个月，等处理掉这伙星河走私犯，我要好好度个假。以太特令行动秘密开始后，这还是我们第一次一起执行任务吧？自从知道你也被调进来，我就想跟你合作了，结果任务一个接一个，都找不到适合的机会。再乱也乱不过 N109吧？听说你2个月前只身闯进去，把暗点的星河拍卖搅得一团糟，又全身而退，甚至从里面带出一颗真正的以太星河。也不算听说，只不过你不在协会的那几天，恰好就是 N109出事的时候。协会又忽然秘密展开了这个特令行动，要我们来调查凌空市最近的异动。放心，不管是不是真的，这都是机密中的机密，没有人会乱开口的。但话说回来，我也想亲眼看看以太星河是什么样，到底有多强的能量。毕竟 N109一出事，以太星河出现的谣言就让暗网里的各股势力蠢蠢欲动了。我以为协会不会管呢，结果当天晚上就被男队抓进了特令行动组，算是在我们这一小群人里直接坐实这个谣言了。不过我一直都相信真的有以太星河，只是没想到这东西竟然不止1颗。要是这伙走私犯手里有真货，我绝对把它缴回来，装在磁力炮上。那就让我帮你想起来。你的过去和未来，还有你将犯下的所有罪行。毕竟，我们才是真正的同类。2位，饭店安全系统破解完毕，你们的生物资料已经进入白名单。可以自由出入了。目标指定的交易地点在3909号会客室，离约定时间还有5分钟。我会在你们见面的瞬间，透过隐形眼镜把 Evo 传输过去，更改对方的记忆，让他以为之前见过面的买家就是你们。效果只能维持半个小时，你们速战速决。怕什么啊？瞒不过就打喽！你是不相信我的新装备，还是不相信他的 Evo？还以为可以见到真货呢，这么声势浩大，结果只是几颗赝品。特令权限认证完成，
执行任务辛苦了。如有需要修理、保养的武器或装备，请放到这张桌子上。偷偷告诉你，今天丽人餐厅准备了豪华晚餐，记得去享用哦。我也偷偷告诉你，赵希英，你这半个月的装备损坏率已经超过65%了。要不是他帮你控制住 EVO， 这个数字就会突破70%了。有什么办法？如果发明的武器太强也是一种错，那就罚我吧。我说安组长，特令行动都展开2个月了，我们找到过以太星河吗？难怪协会要我们秘密行动，不会是因为怕丢脸吧？喏，看看这个。男队，这东西是星葵的脑袋。因为只有脑袋，他现身飞叶大街时就是身首分离的，星河绝对还在身体里，只是不知道在哪跑呢。你应该已经察觉到不对劲了。没错，在这颗脑袋上，我们检测出了明显的贝塔磁线。贝塔磁线又出现了一个新概念，男队有没有名词解释？各位应该还记得，上个月8日上午9点，凌空大桥主桥墩无故从江面上消失了20分钟。14日凌晨3点，同一只泥影竟然出现在金源市的6个区内，先后仅相差4秒。29日下午4点半，环龙中心的冰淇淋店也发生意外，顶楼的游客忽然被困在1楼的冷冻室。造成这一系列事故的流浪体，它们的星河磁线都具有一种罕见的特征，能使空间紊乱。这种特殊的磁线，我们暂且命名为贝塔磁线。具体的分析过程就不多说了。总之，比对过 N109 深空隧道波动时产生的能量磁线后，现阶段的发现可以证明，一颗新的以太星河正在进入我们的视野。根据已知的这些流浪体动向，资讯科和演算中心已经计算出未来可能会检测到贝塔磁线，也就是相应的以太星河有可能出现的地点。各位，天就要黑了，等到入夜，蛰伏在凌空这片丛林里的庞然大物们就要出动了。我们的目标除了回收以太星河，更要紧的是调查背后意图利用以太星河图谋不轨的势力组织，他们的存在是长期的潜在风险。大家分头调查，不要打草惊蛇，以免扩大事态。虽然我对你在 N109 区的遭遇并不了解，但这次的特令行动是一场持久战，无需以身涉险，也不要操之过急。